你好，这里是张明视野。今天有一个消息呢，恐怕不太引人注目，那就是美国决定制裁，俄罗斯的11个人。但是呢，我在其中看到了玄机，那就是美国制裁的这十一个人当中呢，有8名都是俄罗斯国防部的副部长。也许有人说啊，这有什么呀？因为美国，俄罗斯的国防部，这个参与了、策划了对这个乌克兰的入侵。我看的不是这么简单。我不知道俄罗斯国防部是不是只有这8名副部长，也许他还有另外8名副部长。但是仅仅有8名副部长，这个动作本身就意味着俄军的所有的弱点都包含在其中的这个信息了。这个信息就是什么呢？就是普京任命了太多的贪官污吏，而这些贪官污吏在一起呢，不仅导致这个他们每个人呢都希望自己像老爷一样。你想想啊，有一个人被提拔，被任命为这个国防部副部长，他马上就感觉到自己的腰杆硬起来了，马上就觉得自己应该威风八面，所到之处都受到这个欢迎。鱼子酱，顶尖的鱼子酱，巴黎的奢侈品，还有俄罗斯美女，还有下属的这个女护士，这个什么的妻女，好像都应该堆满笑脸。而且呢，他每天晚上呢都可以甚至约上1个、2个、3个的这个女下属跟他这个共进晚餐，或者呢在杯光交错之间呢喝得酩酊大醉。而且呢，他自己个人的消耗还不是那么简单，而且呢，他在这个所有的军中事务当中呢，他都要发言，他都要伸一只脚。第一呢，他要劳利益；第二呢，他要显示自己是个副部长，实际上都是在添乱。还有更要命的，他们就是互相请杂。因为中国人、俄罗斯人呢，你不能够把他都放在一个一样的这个地位上。你比如说8名副部长，那可以这么说，主要精力就是互相排挤。你只要任命了8名副部长，你比如说美国军队这么强大，还有英国军队，他的国防部副部长一般来说只有1个、2个，就像美国的这个城市的副市长一般只有1个，甚至压根就没有，中小城市连个副市长都没有。中国的这个城市里的副市长呢，一般来说都是10来个，副县长也都是10来个，副省长也都是10来个，国防部也是8个、10个的副部长。这种体制可以这么说，他就基本上把这个部门就是摧毁了。因为这么多的人，大部分都是一些贪官污吏，而且普京任命他们呢，就是慷国家之慨来收买这些人。普京这些年呢，所以呢，这个任命呢，就是几乎呢，就是说明了俄罗斯衰败的根源。就是说呢，普京呢，通过你比如说你本来叶利钦时代改革，国防部只有3名副部长了，跟国际接轨了。但是普京上台呢，左一个任命一个，右一个任命一个，就像习近平提拔左一个将军，右一个将军一样。哎，这些人当然很兴奋，但是兴奋之后呢，他都成了祸害。所有这些人都会成为祸害。你看看那个美国，他为什么不任命那么多的这个什么副部长，那么多的副市长，那么多的副州长，那么多的副总统？中国的这个副总统是多少呢？你看表面上他有一个国家副主席，实际上他的这个副国级的这个领导呢，就相当于副部长，相当于这个副主席，甚至比副主席更有权势的那个政治局常委、政治局委员，政治局委员差不多都是这个副国级啊，政治局常委呢都是正国级。你那么多的人在一起，只会导致效率低下。你这个尤其是在这个体现在国防部门、战争决策部门、后勤供应部门、军需生产部门，还有军队的这个人事管理部门，那就完了。可以这么说，我可以肯定的告诉大家，凭我的这个几十年的这个对世界这个管理机构的这个分析，你只要在任何一个机构任命8名这个副总裁，那你这个机构就会陷入瘫痪。因为这8名副总裁就足以让这个机构呢止步不前。所以俄军呢才官兵呢不得不使用几十年前的武器，甚至不得不使用这个义乌的那个小商品市场里面的那种假冒伪劣的电子元件来制作导弹。你想想这个俄罗斯这个国家崩坏到了什么程度，腐朽到了什么程度。所以说呢，不通过战争呢，他虚张声势，这个世界上都觉得北极熊很可怕。一打仗才发现北极熊的那个爪子全部都腐败了，就像那个
百年的那个墙角一样，一脚你就把它踢得就摇摇欲坠。现在俄罗斯就是这种情况。所以说呢，这个你别看这个美国制裁这八名国防部长，就是说呢，他基本上暴露出来了这个俄罗斯这个失败的一种根源，那就是腐败，那就是腐朽，那就是说所有人呢，你比如说普京只想着，哎呦，我要让人们忠诚我，那怎么办呢？我一个是抓人，一个是暗杀，另一个呢就是提拔人，提拔大量的官员来获得他们的效忠，因为这些人本来都是一些窝囊废，可能都要就是只能坐冷板凳的，或者担任一个一个什么副局长之类的、处长之类的，都已经怨声载道了，就应该早早退休或者什么的。哎，普京呢把他任命为这个国防部副部长，那么他会干什么呢？他会表面上效忠普京，处处我们必须忠诚于普京，我们必须在普京的领导下振兴俄罗斯。个个都会嘴里喊着这个口号，但实际上一肚子都在想着我这几年要赶紧捞点钱。所以就这些人，就这一个国防部的这个结构，就足以说明了俄罗斯崩坏的根源。另一个消息呢，就是两名中国人拐带婴儿被乌克兰国防军那个边防军查获。现在乌克兰正在战乱之中，所以中国人呢，就想趁乱呢搞点什么麻烦。比如说有两个中国人呢，昨天呢就带着两个婴儿，试图呢，趁着乱哄哄的来离开这个乌克兰。但是乌克兰的海关工作人员呢，其实呢还跟正常时候一样的认真工作。他们很快就发现，这两个婴儿呢，包裹里的这两个婴儿呢，他们很快就发现了这两个婴儿，一检查，耶，你这里面好像有两个活的。一看是婴儿，就问了，那这个婴儿有没有什么证件啊？他们两个人假装找来找去，拿出一堆这个中文的这个东西，实际上都是假的，都是他们事先准备好的。乌克兰检查来检查去，发现这些东西跟婴儿都没有什么关系。然后乌克兰的海关人员呢，他又从电脑上调阅这两个人前不久的入境记录，发现他们进入乌克兰的时候没有带婴儿。哎，那你到这个乌克兰，比如说旅行半个月、十天半个月，你怎么反而带婴儿，有了婴儿呢？这个婴儿从何而来呢？你们跟这个婴儿是什么关系呢？这两个中国人都是支支吾吾说不清楚，最终呢，这两个人贩子都被捕。你看看中国人的这个人口贩卖多么严重。其实呢，中国的人贩子早已经走出国门，扬威世界。比如说，过去几十年来，尤其过去20年来，我们都听到中国经常从越南诱拐一些妇女骗到中国来卖。另外呢，还有从缅甸，还有从这个老挝骗一些妇女来卖。最近呢，比较热门的呢，就是很多中国人呢去买这个巴基斯坦的新娘，因为巴基斯坦比较贫困。现在呢，而且呢，据说呢，还有大量的中国富豪呢，喜欢找乌克兰女子代孕。实际上，这就是一个高级的卖淫链条，而且呢，带有人口贩卖的性质。因为代孕呢，它没有这个婴儿不可能有明确的出生证，有父亲有母亲的那种出生证明等等。就是有很多乌克兰妇女，她也许愿意代孕，但是呢，签订合同的时候呢，可能呢，中国人呢就不考虑了，只想着代孕啊，生了孩子就是我的就行了。他不想到这个程序。乌克兰妇女那些代孕呢，就是为了赚钱。你比如说，你给我个10万美元，我给你代孕，但是我不能再给你出具证明这孩子是我的哟，对不对？你这样一来，你就这个乌克兰妇女将来她还怎么样过正常的生活呢？她还怎么样嫁人呢？怎么样去上学呢？因为她已经是一个母亲，而且人们会问你的孩子到哪里去了，对不对？所以代孕呢，毕竟是偷偷摸摸的地下生意。以前呢，也许呢，中国的这些家伙呢，可以收买乌克兰的官员。这次呢，可能他们觉得呢，收买困难。乌克兰那个机关呢，也许呢关门了，也许呢都到前线作战去了，或者说呢不愿意再给中国人办理这些手续，不愿意再收中国人这些贿赂。所以呢，这两个中国人就铤而走险，试图呢，趁着混乱把这两个婴儿带出来，结果呢反而暴露了这个他们的这个人贩子的这个罪恶。